动物节奏大挑战。猴狗狗鸟鸡鸡猴狗。啊！这什么啊？这哎！马猴羊鸡猪狗鸡猴。太厉害了！这狗猪鸡鸟鸡狗鸡猪。猪猪狗狗鸟鸟鸡猪，来，你妈了！你死！到他啥都是你玩不起，怎么出的题？这都这什么题？什么？这是驴啊！自己倒霉。抢赛车挑战三角剑。三角剑。哎呦我，吓死我了！跳跃者。跳跃。胜利冲锋！哎，我看什么玩意儿？来，撞了吗？音速战神！什么玩意儿？撞了吗？魔鬼司令！好了，撞了吗？哎啊！跃动冲锋！好，看好了是吧？我不玩了，你跟他们玩吧。哎，你来玩一个来，我给你出一个男女都认识的来，我给你出个男女都认识，来，撤来。一下就带他去见他太奶，一下来。灭水。高光。高光啊！不是，这智商也不行，手速也不行。等会儿来。等会儿啊！记住了。不要迷糊。来，精华。隔离。等会儿，滚！隔离，气垫，那个什么高光，你完了，你飞了。杨树林。香缇卡。教育师。我都打掉了。3G1。身份城市。头顶大爆气球，时间最短前2名给奖励，计时开始。想想啊，好，1、2、3，跳！快，下一个。这是不是有点高？按照平均身高定的，来，快！好疼啊！哥哥，我不想玩了。一元，下一个。对，1、2、3，跳！啊！你看花点，1、2、3，蹦！一元，下一个。计时开始。不是，他这不得调高点呀？这是平均身高取的高度。来，下一个准备。帮你了，你干嘛呢？马上，玩完闭关啊！啥游戏啊，这么好玩？你看，就广告里这些小游戏，我总算知道在哪玩了，啥玩法都有，而且一直在更新热门款，很有意思，解压的、伤脑的，看的是简单。我玩几次都没过去，是不是啊？在哪玩？直接点左下角就能玩，不用下载，不占内存，空了就玩2关。来，不能多说了，计时开始。我操！小问题，拿1秒94，我靠！开始。来，不能下地啊！下地加罚5秒。快，时间在流逝啊，时间。哎，又加罚5秒。快，下一个来。
你干他妈啥呢？你快点！哎，别别来，31。喜欢别人拍你屁股是吧？来，计时开始。这个不对我来说太不公平了。你欺负我！你帮我下，行来，1、2、3，走。1、2、3，我笑了，飞头，1、2。别这么多有话来，泡泡，问你个问题，答对了之后，这顿饭直接给你报销。真的吗？来，出题。翻3番是原来的几倍？翻3番，我数学好，理科生6倍，来，6倍。你信他的？你怎么错了？不对。来，小豆，来，什么器官一生一直在生长？我一直在。你看他跟袁总他会呀。我告诉他器官，这个哈不咋太会，但是我可以说一个从小到大一直在生长到老了，他变小的器官。哎，到一半就行，行不行？我问你这个，你有毛病吗你？来下一个，我行。来，嘎豆来。我报了。身份证哪面是正面？你事出反常必有妖。国徽那边。我靠！答对了。来，多少钱？来，这顿饭来。哎，我小票呢？23块6，来，现场转。这，转过去了啊！哎呀，早知道我就点铁锅炖大鹅，来，还有谁？来，小翠来。你让你老公上交工资违不违法？那为什么罚？都我钱，少1毛钱我都告他。哎呦，我哥哥的啥？你这顿饭呀，报销不了1点，答错了。我有律师有钱。来，我来。来，打火机跟火柴哪个先发明的？火柴。打火机，信我的。打火机。火柴。打火机，他妈的，真犟呀你！我。来，小婉来，半斤和8两哪个沉？啊？给你个简单题。你相信我8两，一边沉，一边沉。最后确认来，最后确认。沉。我靠，答对了！小翠儿，你嘴真欠呢，小翠儿。来，多少钱？来，24块9啊，转过去了，来，先来。来，让你答。问你个简单的，荷兰豆在荷兰叫什么？妈呀，小何，我去过荷兰，叫荷兰豆，你信不？我会这题，有2种打法，荷兰豆。你这顿饭你自己拿钱，忘不了1点，答错了，滚一边去。相信我，我说我去过。荷兰猪也不对。你哪信？你去过荷兰吗？你来下一个，还有谁？来，还有谁了？没有人了是吧？人体哪一个器官可以再生？肝脏，答对了，肝脏。哎呦，你俩人是合伙的，我只能报一半，多少钱？75。这啥了？一半75啊？有排骨吃没了，排骨。真他妈有谎，你谎太大了，到底多少钱了？到底花多少钱？那把没有谎了，55来，你来转过去了，来。一会儿你那份 A 给我啊。还有你自己了是吧？对。哈尔滨食品厂在哪？猴子，你就能出哈尔滨？不在哈尔滨呢，你告诉我在黑龙江。在黑龙江。你告诉我在你二姨家旁边。你就这么说了，记我的。二姨家在北上广深，就是有钱。1/4的机会，现在北上广深里面有一个是对的。哎呀，上。妈，你真他妈嘴欠的，就是在上海。来，转过去了，齐啊，来。收到了，刀哥一共110，再给我转那个12，13块5，我给你15。这么好。